清洁人员全副武装在台中歌剧院外围清消。26号，台中歌剧院的餐厅举办一场婚宴，因为出现确诊者，参加民众都被框列，宾客当中还有金门人，检验结果出炉，确实也确诊。在中午12点半的时候，接获彰化县卫生局转介一名居家隔离者。那这一位转接过来的居家隔离者，也就是确诊案号23277的接触者。金门这名确诊者是一名26岁男子，属于无症状确诊者。29号搭乘丽荣 B78829 5点20分的班机，从台北返回金门，足迹多在台湾本岛。台中市府也扩大框列婚宴接触者。CT 值分别在11到20之间，相关的足迹点已经通知全面清消。已掌握接触者共有198人。这场婚宴餐点采取自助餐模式，只有部分餐点是由服务人员送上桌，传播链持续扩散。最早是3月30号高雄海军案23277以及台北2位确诊，3个人彼此不认识。今天又再爆出一位金门26岁男性也参加婚宴后确诊。高雄一位30多岁市民也有参加台中婚宴，家人被框列后，家中2位7岁小孩也证实感染。确诊学生的师生也全面采检，154人都是阴性，学校环境也紧急消毒。CT 值一位是28.3，那一位是35.7。都是属于刚发病。台中的婚宴由于采取美式婚宴模式，宾客往来频繁。疾管署传染病防治中区指挥官黄高斌忧心染疫风险暴增，感染恐已经扩及第2、3层。台中卫生局也在澄清医院、灵星医院等地加开社区筛检站，呼吁有时间足迹重叠的民众尽快前往快筛。《镜新闻》中品达赖文宗曾俊伟采访报道。